到没有？抖到瓶子都站不稳，怪不得最近动力差、油耗大，整个发动机像跳舞机一样。车主们，如果不告诉你们，你们根本想不到，就是一颗小小的火花塞导致你抖动耗油。今天我就来教你们如何判断是不是它损坏，否则有可能去了不熟的地方，他会跟你更换高压包，然后呢节气门还有喷油嘴，到最后可能就花了冤枉钱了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会伴随着仪表台的这个引擎灯闪烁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中控的这个仪表上面传动系统，看到没有？请小心驾驶。这个时候我们来读一下这个数据流，教你们怎么看。你看到没有？1缸、3缸、4缸都是这个缺缸的次数为0，然后2缸的这个缺缸的次数，你看到没有？一直往上加，那基本上就是2缸出问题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像这台车已经在外面换了这个高压包了，然后这个喷油嘴据车主的描述也已经更换过了，这个故障依然存在。这个火花塞更换完，我们现在就把这个高压包装回去，我们再试一下，看它到底还抖不抖。如果是不抖的话，麻烦大家转发、点赞。看到没有？换完之后的话，现在这个怠速的指针就相当稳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给油也是相当的顺滑的。我现在整个发动机就相当的稳了，你看这个水面都没有什么波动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种火花塞其实损坏你是用肉眼是看不出来，因为这个陶瓷还有这个外面的金属可能中间脱层，里面漏电，它是没办法正常工作的。所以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只需要更换4个全新的火花塞，其实就是简简单单的一套火花塞。赶紧转发给身边的车友们，免得车友修车被坑。